到主播可以看到好几名便衣检警进入了里长的办公室进行询问，在里头的里长跟李明都是严宽恒的支持者，而会出动大批检警是因为日前传出台中市第二选区立委补选，那疑似里长举办参会活动涉及贿选，但严宽恒认为支持者办公室有大批检警进入，通批他们是政治侦办，跟说李明无端被逮已经心生畏惧。十几个人，十大队人马，然后跑到这支持者的家里面，然后压人取供，然后制造这种恐吓的这种，让人家心生畏惧，那造成说对于这种寒蝉效应。台中市地检署跟警方大动作到了四名里长以及22名里民的住家，检察官是目前是针对参会有无对价关系调查，查证是否有违反选罢法，在下午讯后之后也已经予以请回。以上是目前掌握到的消息，时间交还棚内。请支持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。邀请您订阅并且开启通知小铃铛。